锅子哎，我们又要来做饭。Oh my god！ 这是你们的下一个关卡。哦，我要许愿。嗨，我们是热爱节目的忠实粉丝，许愿能有开放民众用餐的机会。板的呢？我们要办流水席哎！一桌10个人，然后总共有20桌。 200。这个是后天的菜单，你们可以先研究一下。这么多， 1、2、3、11、12，好多好多。我要做披萨。